哥林多前書13章4至7節，愛是恆久忍耐，又有恩慈；愛是不嫉妒，愛是不自誇，不張狂，不做害羞嘅事，不求自己嘅益處，不輕易發怒，不計算人的惡，不喜歡不義，只喜歡真理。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，凡事忍耐。今日經文嘅重點係呢段經文教導我哋愛嘅原則，不如我哋再讀一次啊！愛是恆久忍耐，又有恩慈；愛是不嫉妒，愛是不自誇，不張狂，不做害羞嘅事，不求自己嘅益處，不輕易發怒，不計算人嘅惡，不喜歡不義，只喜歡真理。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，凡事忍耐。而家就同屋企人分享一下，究竟點樣喺屋企裏邊展現呢一種愛呢？分享完之後，讓我哋一齊禱告。主啊，求你教我以恆久忍耐、寬容嘅心去愛身邊嘅人。聽我嘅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